高雄中油林园厂的蒸馏塔，这个月初10个样，甲3氢乙烯这种废气送入去燃烧塔处理，致使空气出现污染，去互 AI 监控抓到。市府稽早认定中油违反空污法，要罚500万。初10半暝2点外，监控系统的画面出现各样，蓝色架显示侦测着火，原来是燃烧塔趁火。边仔红色架是一直显示有侦测着白烟。排放的地点就伫中油高雄林园厂。现场看搁较惊人，中油林园厂内底这个蒸馏塔全部都放白烟打掉咧。代志发生伫这个月初10，迄当时厂区内底的蒸馏塔建立循环的时发生过样，紧急甲3氢乙烯排去燃烧塔产生有粒污染物。经由裂解程序起炉后，蒸馏塔建立循环时发生异常，紧急将废气排至燃烧塔处理，致产生明显粒状污染物，违反空污法32条规定。高雄市环保局3年前伫高雄临海和林园工业区建电线顶影像监控，还有智慧辨识系统，掌握工业区工厂污染排放。这届嘛是透过这个系统抓到中油排废气。AI 系统针对黑烟火光，可及时进行影像判烟，并同步推播平台，提供稽查人员第一时间进场查核违法事证。这个系统是用几台摄影机24点钟监控工业区的固定污染源，也会甲影像回传，予工作人员判断掌握上新的情况。设备启用到今，成功抓到重大污染案27件，计共罚1500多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